来乡亲啊，这个立法院选副院长，即摆是进行着第2轮的投票。若早起立委报道，大家是各出奇招要来抢线光，像韩国瑜一个顶场，都甲高金素梅握手拗条条，伫立法院外口咧唱歌。国民党的立委黄仁半暝1点就来到立法院，更加是派出伊的团队轮班走3工，成功来抢到头香。另外，民进党有3位连任的立委组成一个团体，自我经体是国会阿伯。若立法院内底，王世坚、韩国瑜、谢龙介甲黄国昌，因的一举一动嘛受到关切，因为这4个人大炮的性格，拢会互新国会更加精彩。团结起来，相亲相爱，因为我们都是一家人。伫咧议场头前，含民众大声唱歌，心情是舒服理强。立委就职时，韩国瑜一个上场，场面是闹热滚滚。那全部立委内底，这位新科立委真早就来抢头香。关注面立委黄仁穿黑色的西装，带团队头一个行红地毯，这历史性的时刻对伊来讲真有意义。我在内场里面凌晨1点就来了。但是在前3天，我们就轮班的在这个地方站岗。连任成功的民进党立委张家彬、郭国文和张丰禄，替红布条开角区做国会大笑，同款让大家拢在咧甲拍扑克。那立法院遐北的高指挥，会不会害羞？好啦吼。甲太太斟一个气氛真幸福。外河报司主攻科技领域，国民党立委甲陆军带太太行红地毯，两人感情当干蜜甜，嘛正感谢太太给倒小天。幸运人物哈，我带了我太太来啊，但是因为她昨天跟我一起熬夜在写程式哈。这个2月1号，接下来几天，宝博士科技立委的官方网站会上线。镜头是来到机场内底，民进党立委王世坚和其他党派委员握手小酒饭。随后，民进党立委黄国昌嘛上场，国民党立委谢龙介、韩国瑜嘛伫咧边仔卫生。4大天王战力满点，全城各位攻防是哪来哪精彩。你好，我是宋彦明。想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紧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